作答。我爱你，但我不能再等了，再等就要老了。这感觉是表白，这个连一部戏都感觉从头看到尾。这是《暗恋桃花源》里面云之凡对江滨柳说的一句话，但没有"我爱你"这三个字，但是我觉得那是他的潜台词，就是我不能再等了，再等就要老了，好扎心。这听完不是表白的感觉吗？嗯，对，但是很扎心。虽然我觉得人最扎心的不是他不爱你，是他爱你，但是你们不能在一起，或者你们已经错过了一辈子。我觉得这是扎心之扎心。不，我能，我还能坚持。再给我救一下。好，来，大小头。我爱你。呵呵，那是不可能的。我们这组，你俩，你这个可以对嘉哥说。对，你俩一组。你俩是一起的，一波。